大家好，我是轩妈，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最近这几天，全国又迎来了新冠病毒的感染高峰期。这个时候，不管你是小阳人，还是阳康过，还是阳过，我身边大多数有阳准阴的人都咳得厉害。没日没夜的咳，实在是苦不堪言，特别是看到家里的老人和小孩咳嗽不止，看着既心疼又难受，尤其是小孩都不肯吃药，晚上咳起来根本无法睡觉，很多妈妈只能干着急，却又无计可施。准阴之后一人咳嗽，这是个正常的现象，不必过于担忧。由于病毒主要是攻击人体的呼吸道，导致呼吸道的黏膜以及上皮组织受损。准阴之后需要修护气道，而咳嗽正是康复的一个过程。通过咳嗽将呼吸这一个战场打扫干净，咳嗽的症状通常在准阴2周内就可以消除。阳康后咳嗽症状比较轻，不建议吃药。如果是嗓子发痒，早期的白痰，后期转为黄浓痰，这种情况就要吃一些化痰的药，也可以平时喝一些清痰饮，减少痰液的滋生。此外，阳康之后大家别大意，依然要做好防护措施，出门戴好口罩，不要做激烈运动，多休息，多吃营养食品。病后出狱以静养为宜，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清痰饮，它就是秋梨清痰饮，特别适合阳康咳嗽的人群饮用，理气化痰，润肺生津，对于寒痰湿痰都适用，不分体质，老人小孩孕妇都可以喝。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首先准备一个雪梨，中医认为梨性寒，味甘微酸，入肺胃经，对于热病经伤烦渴、燥热咳嗽、痰热惊黄、肠燥便秘等疾病有较好的疗效。梨的功效和作用，第一，可以清热润燥。梨性凉多汁，在秋天气候干燥的时候，人们经常会感到皮肤瘙痒、口鼻干燥，这个时候吃一些梨可以有效缓解。第二，降低感冒几率，秋天的昼夜温差大，容易发生感冒，吃梨有助于预防感冒的发生。有研究发现，多吃梨的人感冒几率远比不吃或者少吃梨的人低得多，因此也有科学家和医师把梨称为全方位的健康水果或全科医生。第三，润肺止咳，像现在是秋季，气候干燥，容易引起燥咳，秋梨味甘酸而平，有润肺清燥、止咳、化痰、养血生肌的作用，因此对喉咙干燥、瘙痒、疼痛、阴痒、痰稠等均有疗效。第四，护心降压，梨中含有丰富的 B 族维生素，能保护心脏，减轻疲劳，增强吸精活力，同时还有辅助降压的功效。患有高血压、心脏病、肝炎、肝硬化的人经常吃梨大有益处。第五，还可以通便减肥。梨中富含的膳食纤维有助于刺激肠道蠕动，使积存在体内的有害物质大量排出，降低人体内胆固醇的吸收量，有通便减脂的功效。雪梨清洗干净，切成片，放入一旁备用。接下来准备一个苹果，对于苹果想必大家并不陌生，又大又红，一口咬下去，汁甜肉脆，让人回味无穷。而且苹果是一种低蛋白、低钠的食物，适合减脂、瘦身、高血压人群食用。苹果对人体的功效作用，第一，苹果中的胶质和微量元素可以保持血糖的稳定，还能有效的降低胆固醇。第二，在空气污染的环境中多吃苹果，可以改善呼吸系统和肺功能，保护肺部免受污染和烟尘的影响。第三，苹果中含的多酚以及黄酮类天然化学抗氧化物质可以减少肺癌的危险，预防铅中毒。第四，苹果特有的香味可以缓解压力过大造成的不良情绪，还有提神醒脑的功效。第五，
苹果中富含粗纤维，可以促进肠胃蠕动，协助人体顺利排出废物，减少有害物质对皮肤的危害。第六，苹果中含有大量的镁、硫、铁、铜、碘、锰、锌等微量元素，可以使皮肤细腻、润滑、红润、有光泽。第七，降低胆固醇。吃苹果可以减少血液中胆固醇含量，增加胆汁分泌和胆汁酸功能，避免胆固醇沉淀在胆汁酸中形成胆结石。苹果洗干净之后切成片，切好的苹果片放一旁备用。接下来准备一个柠檬，柠檬富含维生素 C、糖类、钙、磷、铁、维生素 B1、维生素 B2、烟酸、柠檬酸、苹果酸、香豆精、高量钾元素和低量钠元素等，对人体十分有益。维生素 C 能维持人体各种组织的细胞间质的生成，并保持它们正常的生理机能。人体内的母质、粘合成胶质都需要维生素 C 来保护。柠檬的功效：第一，生津解暑开胃。柠檬果皮富含芳香挥发成分，可以生津解暑、开胃行脾。第二，可以预防心血管疾病。柠檬富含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P， 可以增强血管弹性和韧性，可以预防和治疗高血压和心肌梗塞症状。第三，常吃柠檬可以清热化痰，夏季痰多、咽喉不适，将柠檬汁加温水和少量食用盐，可以将喉咙积聚的浓痰顺利咳出。第四，具有抗菌消炎的功效。第五，可以延缓衰老，抑制色素沉着。清洗干净的柠檬切成片，去掉柠檬籽，如果柠檬籽不去掉的话会发苦。接下来把这3种食材全部放入锅里，加入适量的清水，煮20分钟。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小红心吧，非常的感谢。时间到了之后，打开盖子，加入适量的冰糖，把冰糖煮至融化。冰糖也是具有润肺、止咳、清痰和去火的作用。冰糖里面含有的维生素 A 也有利于提高免疫力，尤其是对于呼吸道具有调节的效果。这一款食疗方也一直都是非常多老中医最经常推荐的食疗方，具有很好的消痰止咳、燥湿化痰的作用。然后我们把它盛入碗里，稍微晾凉的时候就可以直接食用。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好啦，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欢迎您的订阅、点赞、收藏、转发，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个视频见。